内蒙古惊现千年无名古尸，当专家扒开少女衣物时，惊讶地发现少女腹中充满了无数斑斑点点。专家看后大骂禽兽不如。而在封存千年的棺椁中，到处充满了水银。那么墓主人为何年纪轻轻就离奇死亡？这其中到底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更令人震惊的是，墓主人在下葬的时候竟然佩戴着凤鸟皇冠，这在古代可是皇室家族才能拥有的权威，而墓主人的墓室却又十分简陋，甚至可以说跟墓主人的身份有着天壤之别。而在陪葬品当中，5个戒指和一副金手镯紧紧依偎在少女身边。为何少女死后要拿用金箍紧紧锁住，作为葬品陪葬？这是怎么一段封存千年历史？古墓又将揭开怎样不为人知的奥秘？保持你的好奇心，点个关注，点个赞。我们接着往下看。这是内蒙古土耳其山采矿区，随着工人点燃引线，一声巨响把原本陡峭的岩体炸得粉碎。出现在工人眼前的并不是想要的矿石，而是巨大石门。石门左侧的岩壁上明显看出这些石块不是天然形成的，而是有人特意的垒在那里。在石壁上还发现许多像文字一般的图案。考古专家接到消息立马赶到现场，经过挖掘观察发现，这是一座古墓，而且年代久远。巨大石门轰然倒下，出现在考古人员面前的是琳琅满目的金器，最为显眼的就是墓主人头戴金箍下葬。那是什么样的人才能佩戴金箍下葬呢？在遥远的契丹国王当中，那里流行头戴面具下葬，即使最平凡的人也要佩戴铁面具下葬，而佩戴金箍一定是有尊贵身份。难道说考古专家是挖到了契丹皇室墓葬？就在工作人员对尸体衣服分离时，发现墓主人一副项链，黄金宝石在灯光下发出耀眼的亮光。随后又在墓主人身上找到了黄金手镯和5枚戒指。从陪葬品的豪华和奢侈程度来看，墓主人的身份绝对不一般，一定是当时的皇亲国戚。内蒙古惊现千年无名古尸，当专家扒开少女衣物时，惊讶地发现少女腹中充满了无数斑斑点点。专家看后大骂禽兽不如。而在封存千年的棺椁中，到处充满了水银。那么墓主人为何年纪轻轻就离奇死亡？这其中到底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一个身份不寻常的契丹女人，生前拥有一般人无法比拟的财富和特权，死后却蜗居在如此寒酸简陋的墓室当中，这当中又有什么特殊原因呢？是被害死亡，又被仓促埋葬？当考古专家打开棺椁的时候，原本在 X 光照射下的那些斑点却始终没有找到。难道说那些物质还隐藏在棺椁的神秘位置？通过专家对女尸的进一步分析，他大胆地推测，女尸会不会是最早的公主？也就是说，是辽国最早期公主，就是辽太祖的小女儿。因为在历史记载中，辽太祖是有一个小女儿，而且这个女儿也是因病去世的。为了证明女子是皇室成员，考古专家特意拿出从另一个皇室成员的金器做对比。就算这样，正当考古专家还在做金器对比分析，而另一边又传来令人兴奋的事情，一件丝织品的出现打乱了所有人的阵脚。用纯金编织的衣服出现在众人眼前，为了衣服的完整性，专家做出决定，先将墓主人的骨头一根根抽出。让人惊讶的是，墓主人全身的骨头和头盖骨一样，呈现乌黑中毒性骨质，而历史书上说记载的辽太祖公主并不是中毒身亡。如果说墓主人是中毒离世的话，那就说明跟辽太祖没有直接关系。那么墓主人到底是谁？至今还没有找到答案。在古代，只要公主出嫁到另一个皇室家族，那么在死后
必定是要葬入整个家族的墓群中，甚至不允许独墓独葬，要跟她的丈夫合葬一个墓穴。内蒙古惊现千年无名古尸，当专家扒开少女衣物时，惊讶地发现少女腹中充满了无数斑斑点点。专家看后大骂禽兽不如。而在封存千年的棺椁中，到处充满了水银。那么墓主人为何年纪轻轻就离奇死亡？这其中到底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正当考古队剥离了绣满金丝的衣服时，惊讶地发现女尸贴身衣服上有一颗颗带有荧光的小亮珠。于是小心翼翼地揭开女尸的衣领，顺着领口往下看去，不得了，怎么在衣服下面是一层水银？要知道，水银可是一种剧毒，在服用后立马会让人窒息，而水银也是一种防腐材料。那么女尸身上的水银到底是作为防腐材料呢，还是女尸生前服用的呢？这给考古专家带来了疑问。当然出现了水银，也就验证了为什么女尸的尸骨会变黑的原因了。要知道，在秦始皇的墓穴中，曾经是将大量水银作为防腐材料，它们出现的位置大部分是在泥土里，而墓主人发现水银的位置却是在墓主人体内，这也说明墓主人是生前中毒身亡。为了找到直接证据证明女尸体内的水银含量，专家立马对女尸的骨质进行测试。墓主人骨头和头发样本中的水银含量完全超标，但就算如此，也无法判定墓主人是吞服了水银中毒身亡，而不是被水银挥发导致的。为了证明这墓主人公主的身份，专家决定将骨头做进一步分析。一节椎骨在显微镜的放大下，可以看出死者是患有腰椎疾病，而且骨质年龄在30到35岁之间。可以说，在1000多年前，女性在患有腰椎疾病的情况下死亡，也就属于正常现象。当然，墓主人似乎更接近辽太祖公主的身份。至于为何要独自埋葬在简陋的石缝中，这也给考古专家提出新的疑问。死者的身份依然扑朔迷离，这个从1000多年走来的契丹女人，始终用沉默来掩饰当今人们的询问。那么你认为这个契丹女尸的身份到底是辽国公主呢，还是另有其人？